今天到那个海边去，买了50几块钱的那个虾，这个大虾，很大的。哎呦，这样看其实是这个很大的，基本上有大半个手掌这么大。这样看的不大啊。流浪也有躺平流浪，也不能做饿死鬼，对吧？帐篷里面搞点小酒。这个海边的虾很新鲜的，刚刚上来的，又新鲜又应该不贵吧？这个虾是450铢1公斤，450大概80-90块钱1公斤。